领长，顾问、顾问、组长、副组长，还有各位前内底各位大菩萨，大家晚安。大家晚安。讲起来我是心荣心强，咱也是感谢所以讲，感谢非常的心荣心强，将来是讲起将平安这个上天的慈悲，做出的帮助，师尊师父的大德，菩萨前人，这个到伊这点文书领长组长已经过一天的开会，我今仔日才有这个机会带请大家做一个学习。我讲起来，这段时间我平常时我爱时间，因为我平常时人是足早起足晚，所以而且呢，我先家己振作起来，因为我这段时间我爱时间。来了20世纪的时阵有一个汉传佛教的这个大师，那叫一个藏传佛教的这个大师啦。因两个有一摆拄啊咧对谈的时候我讲着讲，两个伫遐咧对谈就无话代志咧对谈。问到尾这个汉传佛教的大师伊就问讲，我你上课的时阵拢会困呢，这个问题有怎解决啊？咱知影藏传佛教迄坐上坐落都几工咧，是拢安尼，就3年4个月还有，还讲还有出师咧。用讲恁是安怎要克服这个问题啊？知影过去若咧开班时人讲，若拄隔壁迄个就念大腿，若讲伊早个人讲就头壳顶用一杯水，若拄落的时阵就淋落来咧，淋落就醒起来，其实真有咧。我教这个。迄个一字这字叫做降的困的作用，互我念，按在对互我念，呸呸呸，所以在这中间你若来拄过什么，你就念呸呸呸，一直念，我想应该是袂拄过啦。若会拄会拄过无法度拄啊，那无紧。所以我讲嘅，今仔日后尾来交，所以咧做这个课程，讲起来我做准备，做袂晓准备工课，嘛毋知要怎准备工课，做互我咧讲课，然后拢就随着我的这个意念，你讲，就知影今仔日讲啥物主题，就是这个。随着今仔日个演，第二集，下日前当呢，我讲到着这个，互我修观的过程就是随修讲爱情。那么在了着这几十年的合作这个中间呢，有几个阶段拢是互我上解，讲受着启发啦，感觉讲多好啦，真多的这个迄落讲个一来，我。点解唔就有新闻咁？头一届即读业经，我业经有较好，迄阵伫遐，因为过去听着讲伊个道理去读业经，业经较好，来个接受着讲这个心理生活好伫遐，大家伫遐发心启发，还讲真办得，在这心理生活这中间我都对一个工地使讲起非常的感觉讲。非常的介意就对啦，这个工地呢，就是今仔要行安尼探讨这个工地呢，就是叫做一贯仪式探讨，就是这一贯仪式的探讨，在座诸位，爱毋地拢经过了就这个一贯仪式，而且修道亲的。这一贯仪式，伊内面呢会使讲起毋重要了，
这个相机啊加这个机啊，哦，我材料就这个迄个是有我爱讲的前当时有讲过嘛，我迄边遐干净，啊，伫遐看白底啊的这做，哦，啊经过深色高温的炉啊吹啊烧白底啊，哦，啊嘛是经过这个一贯的这个仪式，哦，伫点有顶开始啊献个请断，哦，啊点啊迄个复习，喏，啊了来干三宝了，来喊烧是啥？应该是是毋是安尼？哦，还是毋知讲经过这个仪式，啊，但讲起来，过去这个仪式，因为也讲，因为也讲过去的前人者较少，来讲较少去探讨。当然啦，因为讲起来这个师尊师母伊所流传的规一个部，啊，若讲大从经啊，你也想按所经的经，哦，师尊师母了安怎？无嘛，哦。有啦，啊，着进前后的父母叫做白羊圣殿，规爱讲会使讲伊规国的嘛，啊无伊流传的袂使，就是按认为到道场开始，迄个传道的仪式，讲起来因内面暗藏的物件，到底是要安讲啥？啊，你要想按到底是要讲啥？仪式作简单，一句话，按读去啊，即个。这方教师讲的重要，天命之理是，比爱讲啥？迄个自信。即个讲，所有的千金万金，你来讲啥？是互你找出迄个自信，知影迄个自信。那么你这个自信，你这个你要安怎？如何去找？你免讲哦，过去安那啊，释迦有说当今来讲40种年哦，来讲经中有种啊，300-800罐哦，规个你要安怎去找？师尊师母强调着即个假面啊，宝贝的物件，即安讲的物件，拢浓缩伫一贯仪式内面。尔，哦，已经用答案浓缩伫内面，很讲了，哦，很讲了。所以讲是讲，咱若是比较探讨比较看会，真正会当印证这千经万典，因为过去互我着阮来讲较好啊，着做爱阮去看一寡因为这知识爆炸，所以你看一寡大家宗教的这个吼，还讲这个经典啊，因传道的仪式，因到底讲啥话？不是传道仪式，因到底讲啥话？我做爱记啊，啊，讲的其实拢不离安尼三宝，讲起来拢是不离安尼三宝。即讲伫昆山啊，你研究到什么什么，伊是所讲的吼，嘛是讲不离安尼的主线，我讲按点的说，按点的说，讲比如讲按打个比方，讲普通话，按袂是讲按迄个亲来讲。哦，恁睇按你迄时嘛，咱啥子传承印度传承因按讲静坐的时阵，因干呼吸伫咧管道遮。哦，管像按平时伊来讲一字一带啊，哦，管呼吸一带啊，就是一个。红宝石共款，叫红宝石呼吸嘛，因就是管迄个，爱查某叫伊修道，嘛是下晡下关，嘛是叫伊修道，你有共款无？对，爱有差别无嘛？所以讲来讲千教万教拢是啥？哦，不离不宗，再叫不宗，再叫不宗，传统仪式内面所表达的讯息，哦，来讲是咱的本体本宗，哦，讲的这个。所以讲呢，我就伫按头一讲在求道吼，伊一个流程做一个介绍，伫中间呢会当讲偌济，会当讲偌济算偌济啦，因为内面讲一来讲非常的这个深入。会记伫。几当年，我做研究的时阵，注意到这个简单内面，尤其呢，迄阵呢，拢伫头前尤其，这小姐就摕毛巾，请用毛巾，内面做安怎？喷着啥？明星花露水，哦，迄阵正然就泡的对啊，拢用迄个明星花露水。
到底伊前面怎安尼做？安尼做，伊倒是代表啥？因为讲一个互我捌前几期差不多，因为过去伫道中，有感觉听迄会真啊，即个办道吼，安尼无人诶，更简单好，迄毋免来啊，信嘅。哦，我讲是讲，因为我以前对这个伫啊读册，我感觉大唔对。啊，讲，因为我讲，迄是儒家叫做啥？礼貌。今仔日会来到咱遮，按连毛巾互人用，叫做全身全用毛巾。当然，按其拢爱无爱做来包括互我嘛。迄个地方的习惯，安尼，迄就是一种问题，伫儒家来讲，伊就是一种问题。但是安拢无从你当做啥，话单位呢，伊讲了会晓合我，叫做啥？敬守。所以话单位呢，从迄个动作啦，摕毛巾互人用，来讲这个敬守。所以讲，迄来讲就是迄个前端敬化，问题敬，听起来这个出现了按当啊，你若看因为讲就暗暝引进安尼道无，毋知按个礼拜有当啊爱去做一个见证，做一个比较，因为我咧讲话真正叫做听无真真嘛。这个这样讲 OK， 这样 OK， 你老话讲，伫有到头话要注意就等，就今仔要注意啊嘛。用这搭配做水底啊，咱混的暗难欢喜。咱伫安怎？咱就咱在用这搭配做水，伊就伫遐除迄个晦气。伫遐个爱讲除迄个晦气，因为爱今仔要来到这个中途，可能拄着这个阳光歹啦，还是拄啊打理探摸袂来，来，所以都不着不精的所在啦，所以这个咱们就应该这个搭配做水。今仔来到有一个是讲，按这个服装前用毛巾，按有着无？爱讲有共款有无？爱讲有共款的道理有无？所以讲就来讲，会按你毋捌的中间去研究，按照在等印证，迄种的欢喜，迄种的，我是总来讲来讲迄其实咱迄个无迄个意义所以讲按地球来，这个来讲这个接受了，按第二个，迄落来。讲这个哇，来按这样的传去这个，知影弥勒经经内面讲啊，天之修完我心合，今仔日这个挂的，就是我按这个师尊师母这个修为的经文的这个来讲这个那这个挂号的这中间。也是着爱玩因素，啊叫果素，还是要爱叫因素叫果素，难的因素叫果素，还其他的机会，大家叫他对因素啊，他就比较多的感觉，来讲了的，这个挂号了来就开始要稳定，你要先讲的进前的，就开始这个点花灯，就开始这个点，所以讲一灯能除千年暗，一字能破万年。所以讲起来讲。按有到有灯，就开始去办咯。按就咧是要开始咯。第一个啥就叫点灯，过去就有家己啥传灯啊，
咱点灯去啊，点开安尼即个哦，就是讲要点开安尼即个神灯，因为即个灯呢，即个无灯呢，即个代表安尼哦，安尼即个无情拢哦，伊点灯啊，到尾啊，即个送火灯，哦，尾啊呢，啊尾啊是不是这送火灯？所以讲呢，伊点火灯甲送火灯呢，这就是啥？这就是开始，啊，这就是尾啊，啊。这就是啊，总数的过程，一个开始啊，一个结束。哦，就是讲，已经开始点到咯，哦，还讲你的人生开始咯，啊，亲像按一个囡仔开始这个出世，啊，到尾等。所以讲啊，这是代表一个将死的过程。那么伫内面的所办的这个代志，啊，今仔来求道呢，这就是一个将人生过去呢，按照个求道的进程。人生的一个结束，啊，求到了后呢，人生的一个开始。所以阿袂讲，你偌久啊？你几岁啊？有人笑讲啊，有人迄前年这过去拢讲，啊，我着3单尔，5单尔，啊，还讲几岁呢？迄就是啥？伊就是咱前年这人会晓，人过去人生在这个世间迷迷糊糊，毋知咱要修道，毋知咱要修道，迄拢是无准绳的。哦，迄是你求道迄天开始，哦，所以讲来讲，迄就是啥？代表人生的开始，要哪一个先结束啦，一个结束，一个开始，一个开始。所以按住求道了，按人生开始有无？哦，有无？今天按大家，啊，当然讲肯定有无？按今仔日若无来求道，哦，过去若无结束，按今仔日毋是成真的，哦，按今仔日要去倒遮。那牵到讲这怀疑，从有年纪到去啊，哦了，哦啊，若分到咧，愈来愈拼扫啊，哦，迄个，所以讲，我就讲，这是人生结束，开始，对，哦，安尼个，啊，所以讲就讲，哦，有灯点到，哦，一灯能煮千年人，一个千年暗时，一个灯点到呢，就是啥，有人讲。哦，所以讲就讲，下日伫20几年前时阵，我伫台南迄个土产，迄阵呢，拄好一间，讲拄好你现象，啊拄好停电啦，我吼拢会时常拢做啊迄种的感觉就对啊，就是讲啊有当现象了，啊电话切落，啊看迄沙发。我毋知你想，即讲平常中非常水。哦，咁来讲，迄个美就是讲，按心嘛水，看啥有个水，伊啦吼，迄种水就是讲安尼个水。按即个真正，你有这个火，我是真正来这个水，那是无限水。哦，所以讲，按你这个，哦，你这点叫。啊了，啊来按照这个仪式，哦，来一个开始，哦，啊点有点了，仪式给他先讲了，啊。所以呢，这先讲，哦，过去话真正讲，哎哟啊，姊妹去做伊安尼，因咧动作感觉有较奇怪。迄若先落来看着迄吼，甚至啊讲迄来看着讲啊，有种啥，有一种，所以按下咧拢会啥，不可宣发，不可依求，哦，啊讲，举案媒体迄个故意来想按重要的这个台湾的这个礼节，下底。有一来讲，我暗早去注意无？按以早吼，若看进外口人咧办咧生的遐，哦，啊
讲属实呢吼，伊早拢无呢，奇怪呢，真拢会啊，一扣手再一扣手，三扣手，我拢安尼愈来愈，迄种呢愈学按道中的迄种呢，我会哩伊在时阵，迄个时阵阿都，迄个爱讲阿都无，真正看迄人迄个外口迄爱讲迄毋是按道中的啊，迄属于嘛是安尼话，你拜时阵伊嘛是，伊但讲一扣手二扣手三扣手，所以讲直接按哪，有当直接按伊按体温出去个有影，按球个就点样是，讲行伫头前个啦，是行伫用对啦。细俗的迄个来对啊，所以按讲叫啥九五台底啊，按讲九，按讲九五大理啊，九五迄个来面，迄个情况所来讲所制定的啊，就条先所来讲所延续的来讲讲再过长波，即个讲法即个法律啊，所以讲一点呢，按着当时啊，体会迄个肯定的个。所以讲呢，按伫有道人，伊就来到活动，伫两边排班对面做，迄就是慢慢伫安收缩咱有道人的迄个心啊，伊伫外口，安尼向活动就来到活动，就来，你若毋知你创啥，伊做清楚的即个所在，过去讲都伊安尼，本来咧伊我无啥，你开始安尼。两边排班对面做以后，开始迄个礼节开始演化，伊主动了，来讲讲，伊慢慢的对岸讲严肃的，所以讲来讲迄是，来讲迄是一种叫啥无形的这个教化，迄是一种这个无形的这个教，所以讲这呢，不能讲来讲非常的这个。爱上啊，你做这个爱非常这个重要。阮一来讲，爱讲咱讲，所以讲呢，爱强烈不能去。两边排包，我破开始收束啊！你遮人我係重要你大家心就安尼就開始收束我咧，甚至按做上禮啦，伫個兩邊開始的時候就開始就開始將咱的心。收束下来，而且中间嘛收束了就即个丢的迄个心啦，嘛是感觉咱咧一种的即个震撼所以讲这来咧，即个献光了来就是请来这请所以讲大了了经过伊这中间，嘛请做做讲像咱的即个书生啊，按讲。家短，这么说以前呢是红路一路几十岁，28岁数几十岁时阵，被树风所有的这个讲领导，这点要讲的，真正是真起来非常肯定的。过去咱知影，咱台南迄阵办过，这么说开车大不讲要开车做有影响力的啦，讲会体检了，因知影讲咧，社会一阵比哩个，体检无路啊，所以当然伊就一直讲讲拢阿边去啊，因为家己本身，伊收入到遐时阵，看着迄个伊目睭都毋通睇啊，你开班的时阵拢爱讲读到7岁，拢爱。过去啊，台湾台南有这个讲移民啊，伊就以前啊，车大，那么说车大了，我亲戚，我妈妈听着故事嘛，过去在讲时阵啊，因为迄阵啊，会使讲伊啊，伊安讲伊建完的中间，伊这个讲就很多嘛，所以讲现在你写这个临时文伊个古庙，伊个一个。手机的庙，看庙伊也按照，迄个，因为迄阵来讲因为大家台湾话拢是根本是抢过，过去大了讲人搬出
迄个就即个大厝你请大，请大了，就过去天文数。所以讲一个大请的话，讲安尼，就一个个电视啊，天花板的话，一只大碗水，一只大碗大的，我随去哦，迄个我想我随跌落来呢，因为伊啊，比伫遐个还讲比啊这头高，讲较头高，所以我想就是随迄个来，来讲是跌落来，伫遮你也想，要来规划像安着请讲，请这个人讲掉安尼一寡即个服务员的环境这些，你啊讲要有教，你若你办法做是开始是啥镜，即啥镜头，有无？伊是毋是讲一个徛伫头前吼，点了着放碗，点了着檀香，就开始伫遐洗，叫啥？叫洒镜啊，还讲无叫洒镜，所以讲起来讲，爱丢得是现在，因为讲起来，我讲爱去做一个引擎啊，因为安尼啊讲哦，还讲可能无爱人较熟啊，所以讲人讲，我讲用头壳，还讲拢毋是用理啦，所以讲这个拢是伫学术上比较专业，拢无真正是来用迄个自信去修啊，等于我这个缺点嘛是，来讲嘛是一个优点，来讲嘛是一个优点嘛。所以讲，现在讲安就开始做请课，你要想，过去咱在这个入组环境的时阵，安排这个团课，我跟阿俊谈，所以。大家较紧张个，迄个生活啊，讲遐也袂遐紧张，较道理啊，知影就看大家遐严肃嘛。我调皮咧，道理我讲过。所以讲起来讲，咱知影，伫着做大厅的时阵，五组即个3K 受法用加西加维不能提起，这按逐个拢要去，来讲拢要去读过，对吧？即个迄个入组，而且就讲土地公无像物件由于大本来来讲好处了点来，了迄个五组就徛伫伊块伫石头咧，入组就知影咧，3K 受法不能提前，用加西加维，或者用加西啦，算叫加西加维，请。迄就是请单，就有搞这迄阵叫啥加西加维，所以讲是按正为人，道中为人去，前头太做爱读这个做单经，因为讲是入做单经，按讲做做按别人修道的一寡方法，还是一寡即个迄个物件拢藏伫迄内面，物件拢藏伫内面，所以讲起来讲，按怎样，当然是。入做伊得着伊波，伊得着是伊白伊，入做伊起啊是伊个梯度呢，伊得得着合作传授迄个，来讲迄个为何伊安尼，所以就啥，迄就是为了着未来多转培养的一个伏笔啊，还是咱若讲一个伏笔对啊，对吧？迄阵入做伊还袂。还讲伊也会出家啦，伊去伫遐伫整理，伊去伫遐伫迄落面，所以讲以前带咱得着即个合作的想法，是毋是白伊？伊是毋是无愈更好？所以讲来呢，伊都安尼得着生活了，走，到我后壁的人遐对，咱知影，咱读过做到什么？为民将军读对着了，不为依来之，为换来。伊来讲安怎？叫伊安怎？不思先，不思后，正以莫时，那个是本民上则本来民。安尼求道的时阵是毋是？你上帝是毋叫安怎？平心静气，眼看活动。
咱大家当下有平心静气无？无啦吼，因为咱拢毋是地道之内，拢去互人，咱就亲情无，咱朋友叫咱讲决定咱就就倒来哩，吼。咱若去违法打哩吼，咱真正上过去的天正讲安尼规啊，讲平心静气，应该我都正好地球，真正迄个调位真正马上就搞，对，但是还无，哦，所以拢毋是咱违法起来，拢其他的去互人，迄个讲啊，迄个讲去互骗啦，讲去互朋友研究啦，阿拄仔咧叫，送咧叫研究来啊，所以按伫迄个当下平心静气应，讲应该我等个时阵按有开无做。对，拢点这样，他帮忙的收的。哦，所以人当时哦，就做哦，伊安尼，迄个时阵，讲伊就伊安尼讲，哦，是毋是？迄个伫遐啦，印证安调安求道，哦，的医生平心静气应该我，你讲有共无？对吧？迄叫啥？异曲同工啊！异曲同工之妙，哦，不同的人，不同的时空，哦，用不同的用无共款的方法讲共款的道理，哦，所以讲，迄个有人将军伊了的时阵，伊原来食青饭，都有无？历代祖师来，都有传承有无？哦，还有密火，是毋是都有迄个密啊？哦。也讲就说讲，你若反照必在你身边啊！你若反照，哦，这本书安怎？点着安怎？叫你啊，我咧讲，哦，道就在你身上，哦，所以讲就做大经诶，这段迄个方面是毋是？交咱求道的这个当下，共款。哦，是不是这个异曲同工呢？是咩样的？哦，是来讲，是毋是共款呢？真正是来讲，若真正深深地思考地体会的时阵，安尼感觉有欢喜无？对的，佫爱认真的，爱拍拼的，爱嘛，对吧？哦，所以讲一来讲，可能在座真诶，较少。看着我伫人家，因为我有教，领真清晰的，迄个以后拢有当有当时间拢会参与，拢会去带人，所以后期带人遐过去我伊讲伊一个，讲伊一个，所以讲一个，按伫即个，按大家车看，以后来即个酒按这个他们是枪管料，按这个酒大。所以这个这个酒大的时候，李爱雄这本书好谈看了，台湾是咱也参与过什么？也就是啥，幕后一场，叫幕后一调。这本书你念一段时间，当按有机会做上课的时候，这本书里幕后一早行为，名人在所事，一无是的文章到现在是见证。这个今天的这一会在名人上面留下，上你也在名人上面留下的都好高兴。所以讲在幕后一早，讲起来讲，这真正是讲，按听这个按就知影啦，谈个真对。过去伫咱道中按讲叫啥？叫少，这个我对，其实
讲伫咧厕所边啊，爱笑歌人讲叫最后火车站，最后迄一班车，叫最后的火车站，最后一班车，你这班车坐落去吼，内面坐人12分9钟就到。哦，所以讲按整个啊，在这个仪式内面，哦，你来讲啊，你来讲天命的传承，哦，方面这个观念，哦，拢来讲拢是对他们方向，哦，他叫问候，所以讲这外国一种呢，就是你来讲，咱今仔这个三接受足多，过去先讲拢来讲，好啊，讲先啊，老牌啊，先啊，伊就讲是来讲者，过去我若听到这吼，听的，其实是来讲是来讲，啊，人就安尼讲啊吼，是我无啥你也主导的，因讲是来，互我若咧讲叫，互我讲这，这三旗人有啊，这讲过去我这传统的道理，过去我是安怎讲袂出来出来，啊，但是讲起来，我也真啊思考考的，来讲其实伊无出，因为讲互我像啊过去，咱道理你讲的迄，互我接受真多，可能是迄阵中国的百年战争啊，过去抗战啊，迄阵好，真正接受足多，迄临时安尼好，啊，真啊直升机来啊，是讲迄阵交日本迄落先好啊，讲开始咧比迄落航空去安尼共款，当迄阵来讲好，来讲接受足多，讲三旗国家吼。迄阵讲得好贵，上好上好，迄阵讲性命上好啦。啊，所以来讲，所以上上好，上好上好啦，对。哦，所以讲迄阵啊，咱讲哦，三旗国家啊，得好贵，天天讲放射讲，哦，来讲这么说，现今在上去在身边百姓快到为什么？我们是大天主。迄阵那是来讲现今在上，记忆在身。哦，现这个叫做水火风三灾。哦，来讲咱所是这个世界，啊，而且讲安真啊。这个小等的，伊安这个科技，伊安这个新闻，从安这个物件啦、引进啦、套转安这个时代，安这生产，人来讲啦，错养成好个，啊，白纸的兵要当看，我讲啊，这是毋是结束？哦，因为我进前台南的时阵，请一个讲书记讲环保的事实啦。我听到一个感想讲哦，环保的事实，这个人接受是因爱这个地球来接受，因为有惊安怎呢？你要食这个一只，哦，你你测做做哦，啊，有所产生的哦，伊所产生的破坏臭氧层的严重性，这个环保意识。可他拢是咧，拢是引进这个，我切讲哦，讲我爱地球爱40外工，爱到毋知，哦是不是？咱在座个食素食最后，拢是咧爱地球，啊但是拢爱到毋知呢？对，爱到这个可他来讲，咱进来讲环保的事实安怎？我讲我安怎知影？哦，过去安尼，来讲安尼食素食的时阵，安怎讲叫素食？从从到话，这种叫啥2字？素食呢？哦，讲叫做素食呢。下日一摆，20外人前的时阵，我交我这个太太，伊到云林古坑遐，啊，就听对面一个大厨讲好，伊一个大厨伫遐做火锅吼，做甲生意好甲吼，含咧食饭都拢无法度食着对啦。有可能，咧食素食有可能。生意也好，后尾食者讲来讲，我安尼就无当去食，我就叫太太去请伊。因为怎样，云林古坑头尾公路啊，公路拢是搞这，拢是简称拢是。伊到上顶悬的迄个啊，做先帝啦，去哩啊，人真正有够多啊，你食的人真正有够多啊，啊，因为伊就写素食啦，啊，互我阵叫我太太去看。素食这个车是不是？这个车也是熟的，看了我火伊，唔敢入去食呢。啊，首先人问我做的，我唔敢入去食，啊，我看讲我生意了，啊，这个来做了，啊，这个来做，啊，我这太太也叫，伊
奇怪就讲，迄奇怪，爱火锅哦，恁大家都有食一盘的啦，安尼。见到迄大家都食一盘，因为都食粗的人，伊毋知叔叔就是素食的。所以去食着了，感觉讲无啥会哈，所以讲食一盘。迄安说，迄安食素食，迄人敢有可能讲会去食一盘食？无可能嘛！讲找到15、16早找，都无差不久我去食一个火锅的，讲都有通食到出，对啊，后讲挂灯啉较饱，对啊。所以讲奇怪就讲爱见太好，拢食一盘。原来就是素食啦，伊食粗的人唔知影，大家怎样做？还讲真正我爱食，黄品素食伫几当前头即个初囝，对哦。然后即个人爸爸节、母亲节拢会要招我去食，一当无得去，规顿人伫遐排队，还讲迄嘛拢素食啦。你无一个月前定位，都无当去食。你听讲即台湾王主即个汉神来我来开个素食，讲完都爱事先就一定无一定嘛，所以真正素食就好有按个班较较紧所以讲是按怎样来者啦，因为我感觉讲在即个道理，再讲一寡我几人来即个修学习传承即个经验来透过即个因道理因证即个道理，我感觉讲安尼去所以讲就看讲按你即个酒大理这么伊即个古老大个料按即个球打按就开始即个伊就个认真正经严干讲起来也就是上道理就是长火安尼为上呢。内面呢，再讲伊做侪上的道理呢，叫做侪啥？道呢，道伊对啥？内丹书呢，叫丹道呢。因为我过去83年开始运动开始安尼，开始运动，开始练了，开始对全国的气功开始做兴趣，开始看做侪书，开始看做侪丹道的册，对哦。我太太，咱太极就一本就好啊。讲几6本，迄就是专教，我会几6本，你6本当然就一本就有够啊！所以讲，讲起来讲，迄真正是道家传承的这个道理。当然，这是真水真好，啥叫真水真？讲起来这道按道真正是，按真正道理就讲。虽然讲按道也袂大概境界，但是按怎人修才人练。按你课数的时阵心伫头前呢，个字心变伫下底呢，叫啥？水位低者呢，底下就靠数的时阵就是底下，讲低者。无按拢去呢，离者呢，免上心，心水免上心，心位免下降。按你靠数的中间是毋是？拄安尼因为拄心在下底呢，心伫天悬呢。所以讲起来讲，迄就是底下做伫遐修炼，来讲迄就伫遐地方做修炼的。所以讲三个就是我所谈的三个什么融合了自古以来各宗教、各派、各法的一个精髓。讲起来讲，按了，按这个这咱这本书也开始，迄个伫遐人讲人讲讲道的文明啦，大千说是阿弥陀佛真理真超群，三六万岁恭敬至诚命至光明清晰大道开外时，长生百草，共参天地。伫遐人讲爱讲道的。我今仔要讲这个，我进前几礼拜伫华州去讲时我有清晰点文书有大陆经报记，无讲是人我有嘛毋敢，因为讲是按这点个自己非常保平的，自古以来佛堂，其无人咧书写咧，袂使离开这个佛堂里遐书写，假是礼貌，无人规个拢爱念的。讲起来讲，我有清晰这大陆经报记。所以讲起来讲，按这个迄个
因内面伊即个情，伊即个意思，对啊深无，对啊，啊要研究啥？会啦，啊会使去研究足侪经典，按经典，我讲足侪经典。迄无非就是要来印证按一点，哦，要来印证按一点，哦，是伊啦。啊，若无来印证按一点的时候，按不跟政府一样。啊，我讲佛教我是话，汪洋大海，你修会得当然，你修到尾啊，你会感觉哎呦，啊得，迄个安尼得那上无啊，因为我过去可能嘛，我真经仲要安尼过啊，所以互我好迄个题，好迄个哦客家大声伫遮安尼来讲做一个印证，哦，你怎样通去印证？你人怎样通去印证唔来好？你日本是无错，一直伫外围伫安尼讲，讲一直伫所以讲按即个点着面是了，啊，即个吼，当初我人讲一个三果，吼了，啊，即个三果，这就是一个一点五点加三五点的一个详细的规划。因讲起来，若要讲一般生哦，你一个短短4、5公尺的一个讲起，过去人迄个当初讲8点钟，我移入不到他下去，你要付诸于电脑，啊，我用电脑来拍。坐去话，迄3洋漆，台北的3洋漆，伊讲一定咱嘛是要安尼做，所以这一本医官医生的解说，就是背后啊，中原人有个解过，我伫80年遐的时阵，我20外当做的时阵，我一日不到他下个，啊，你要上去哦，迄个钢树哦，迄个你从这台湾的平均是讲出来，啊，你要看到我非常的好，我唔敢我就是去卖出去，啊，所以这个人可以。电脑排版出这样，哦，所以讲就讲，哦，按这样，迄个变一个将这个从此以后，哦，按过去的人生结束了，由到以后的人生开始了，按大家安尼嘛，有欢喜嘛，哦，所以讲起来，我今仔日老师到遮，啊，讲了就不足的所在地方，就可以注意下做，啊，都是注意下做，有时候啊，注意下做，啊，伊讲就。好按可以做表，可以这个之前这个最后这个以上祝各位身体健康，万事如意。